今人不见古时月，今月曾经照古人。你看，黄金之国也好，落日之国也罢，都已不复存在。传说这里的茫茫沙海之中，曾蛰伏着一只上古巨虫。这巨虫平日里沉睡地底，无踪可寻，一旦醒了便会钻出来吞噬人畜。偏偏它外壳坚若磐石，寻常刀斧弓弩难以穿透，往来商旅不敢靠近，周边小国更是苦不堪言。是逢一只黄毛雕鼠下界，途经此地，感应到那巨虫身上似有无上佛力，于是施法镇住巨虫，收为己用。小国国王大喜，将鼠妖奉为护国神圣，更为他建庙塑像，世代供奉。鼠妖图修炼方便，干脆留了下来。后来鼠妖神功出城，掳走了唐僧，与孙悟空激战于黄风岭，一时风沙蔽日，日月无光。那鼠妖的神风着实厉害，若非灵吉菩萨出手，怕是真经难取。只是没了鼠妖所镇，古国自是难逃覆灭的劫数。而原本水秀山清的黄风岭，也变成了今天这般模样。大王严命，不识祈祷，拿你这凡夫给大王做干酒。刚杀了一个，怎么又来一个？想要是这天尽头的百姓为抵御太阳西沉入海的海废之声而发明。
脓包又多了，把它敲出来。满城百姓感谢不尽，好戏开场。
很久以前，我与金蝉子还是同门。他是个认真的人，看不得灵山从来祥光瑞霭，山下却遭着苦困天灾。他说，凡诸众生皆有慧根，何以只有你我高高在上，其他人就只配磕头烧香？我说，因为他们不如你。后来他犯了大错，重入轮回，又收了几个徒弟，可结果如何？徒弟死的死，逃的逃，连他自己也躲了起来。要我说，这些去取经的都是废物，信什么狗屁如来，不如我自己来。即将未来
坐着大宝，正是为迷途之准备。你且进去，误上一误。那老贼抓到了，这大豹比以前邪门多了，竟养出了此等厉害妖物。估摸老贼借了大师兄的道行，把这破袋子又缝补了一番。一起上，先杀出去再说。韩信的子弹会上，是子孙终生之苦。要我说，那声不恨，大强不争夺。我们是个猴子就没事了，一气都人皆灭，不忘于忘返好。有有不长，若不长，难不能长。三年无苦，念不得解脱，不纵欲，独行，了无生解。孽畜，妖孽畜，你那主人公可知道？带老叔出去，便告你一声。不许你们性命！猴子托谁底下送你这么个笨货出来？
对，就是这样，这才是你。小侄子，撑住，莫丢了神智。来，我让你杀得更畅快些。不懂。
管了你的下场，只要你还在为他人而战，迟早也会死在他人手上。吾皇眉只为自己。早先拐了我的宝贝下界，又借大圣之力把我的后天丹儿炼成了销魂夺魄的邪宝，还化作我模样，假我之名诓来了许多旧仇，一心逞能报复。大肚皮，我早该猜到是你。恕罪恕罪。拐你一次我信，拐你两次猪都不信。我也不信，谁知这孽畜胆子这么大。我本要亲自收他，不料两位施主先到，不能。你自是福大命大，而他年纪轻轻竟如此了得，这回或许没看错人。莫讲这些不帮衬的话，你那黄眉小儿失足淹死是小，大师兄的东西若是丢了，再找寻起来就难了。你那九齿钉耙，且借我用用。贤侄，这有一些小庙。莫要猴急。让叔叔也帮你一帮。元老，里头正排筵席，快请进来饮几杯薄酒吧。贵客，怎来的这般迟啊？你们家夫人这次又没来吗？夫人碍于身份，不便在下界露面。但她心里一直记挂着各位，特差小的送来这份薄礼。夫人说了，盼仙姑早日康复，早日上天一叙。夫人未来，实是可惜。
我们可是备了一出好戏要唱，专意等了这许久嘞。而今礼被偷了，人被杀了，不如拿你两个顶缸吧。我们不过是办事的下人，奶奶这是扯什么笑话呀？猪八戒，我知你生的丑，怕见人，但也不用要，顶着另一张猪脸哄我母亲吧。没颜色。我老猪一身上火，你母亲也不知哪一位，且得等着。好薄情的人，当年你在这岭上杀人放火，毁他清誉，如今却都不记得了。清誉？都做野妖精了，还有脸提什么清誉？我说呢，原来你就是那蜘蛛精的小辈。罢了罢了，叫我一声好叔叔，老猪给你几分面子，去那破洞里见见故人。你乐意去也好，不乐意去也罢，可不由你了。这些昆虫披了人皮，穿了人衣，也只会这等阴损勾当。是是是，哪比得上你天蓬元帅光明正大？那一位的尸身我估摸着还没凉透呢，你这就又找了只仙猴子拜作师兄了？放你娘的屁！叫你母亲早早出来求饶，说是我念你年少无知，留你一条贱命。实话与你说，东西就在盘丝洞里，若是怕了就赶紧逃吧。你儿子便怕，这破洞只有我一次给他住平，看你们一窝再去哪里藏。